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要前往，现在呢，我们要前往金马伦露营。现在是半路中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吃东西。等一下见喽，拜拜。现在我的梅洛已经到了，所以现在我在喝梅洛。我们的这个食物已经到了，现在我们在上这山。Hello。现在我们到了瀑布，已经是到达了金马伦。这里有很多人停下来买东西，就是那些路边的摊子。我终于到达了这个露营的地方，所以现在我们在玩水的地方就是，我们住在这个地方，这一个区，然后这是我们煮饭的地方，然后我在这里玩水，它的水很冰，因为这里是金马伦，我脚快麻了。这里很多人在玩，非常热闹，这是我们住的地方。我们来这个金马伦住4天3夜哦。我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煮饭的地方，还有蝴蝶哦。这是我们煮饭的地方。现在我们到了金马伦的这个薰衣草园。向日葵嘛，两句话。向日葵那是向日葵啊。这个喇叭花。我在比喇叭越好。这是喇叭花，这个是还没有开的。我也不知道有没有花，随便乱讲。那个青柠檬，还要买点水吃，北海道雪糕。要吃吗？找不到小鱼嘞。dia lagi amar saja tidak lagi jadi dia tadi卖饼厨啊，不知道饼厨。这个是爱情锁。这里很多人，很热闹，很多人在这里拍照。这是薰衣草。你为什么跳给。讲一下这是什么？这个花也是很美，可是我也不知道是什么花。如果有人知道的话，可以在底下留言哦。前面比较美耶。其实你看什么花？我也不知道什么花。海什么花？是海棠什么花？比过呢。好多人啊！有个熊猫。来，走前面。爸爸。哇，这个花很美。找位置。哇，这是全景。
等一下。看小哥啊，快去！哇，好多人，很热闹。你给我遮掉，跟你讲。哇，这个超美啊！那边没有拍。这里是黄色、橙色、茄子、松子。那这点有点那个。什么戏啊？哇，这有多啊？我是我们有这样。哇！你去拍妹妹，快点！拍妹妹。我要拍这边，哇，在那边拍照，哇，这个花很美。到呢？我不剪掉它吗？现在我们在拍照。那我们等一下见喽。等一下我再拍其他的，现在我要拍照。现在让牛皮。这个是另外一个，这我不知道什么花。谁敢用手吗？啊？哇，好美！这是毛毛啊。你要拍吗？要拍什么？不要这样剪的。那边也是有个拍吗？这里。这个是一个大南瓜。哇，好凉。这里风超大的。拜拜。现在嘞是晚上了，我们刚刚吃饱，我们也从那个薰衣草原回来了。我们吃火锅。我真的没有。那冰红呢？很热闹哦，而且现在非常的冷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帐篷，超乱的。OK， 等一下我再拍吧。现在我们准备去看 baby 咯。爷爷，来这里。
这里就是有很多人来露营，而且这里晚上也是超冷的，大概有11度。现在每个人都在收帐篷喽，我们要回家喽。因为第2天的露营我没有拍到，因为我懒惰。看一下，已经干净了。我们的帐篷也收了，这是我们。现在呢，我们在洗碗。现在他们在收着那个帐篷。我们现在要去拿东西。现在我拿东西回来了。这里昨天刚刚下大雨，所以地上淹水，怕会弄到我们的帐篷，所以就挖了很大个的水沟，让那些水每个人都收完了。现在也是在收着另外一个人的帐篷。我们就要回家了，有点不舍得。我们的东西现在已经收完了，我们就要离开这个露营的地方。这样小声，这样我听不到。拜拜，再见了。